28岁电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豆。马云曾说过，赚钱永远不是目的，它只是一种结果。可能很多朋友都无法理解，尤其是正在学校学习的学生。很多人努力学习只为一张文凭，然后再用这张文凭去换一个不错的工作，而这个工作也做得并不开心，只是因为可以赚钱。但是几年下来发现钱根本没有赚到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哪个环节出错了？这个问题的答案或许就在今天这部豆瓣9.1高分的喜剧片《三傻大闹宝莱坞》中。皇家工程学院，印度最好的大学，每年有200万人报考，被录取的只有寥寥200多人。在这样严格的筛选下，进入到这里的学生都是各方面极为优秀的人才。当广大莘莘学子抱着摆脱贫穷一步登天的美梦来到这里，却发现这所大学的竞争压力空前绝后，院长更是被冠以病毒的魔鬼称号。这座死气沉沉的大学因为一个叫做兰彻学生的到来发生了改变。先是报到的第一天，用电灯和一把勺子制作了传导器，让欺负新生的高年级师哥出尽洋相。紧接着又在新生接受院长训示的时候公然质疑病毒的言论，让他下不了台。在课堂上回答问题也是清新脱俗，用口语来解释一些晦涩的难题。这样不拘一格、全身带刺的学生在这里很不受欢迎，经常被老师赶出教室。赶出来之后，兰彻就会溜进别的教室。大1到大4的课程反正迟早都要学习，当别人每天排队为洗澡挤破头的时候，兰彻却是哪里有水就在哪里洗澡。他热衷于机械，总是将它们拆开又安上，当然也有安不上的时候。对于机械的执着，有一个人和他很像，那就是乔伊。花费4年的时间研究遥控飞行器，为此荒废了大量的学业，这就意味着他将无法拿到学位。病毒更是落井下石，直接给乔伊的父亲打电话，通知他你儿子今年毕业不了。这件事让乔伊心灰意冷，扔掉了他的模型，而这一切都被兰彻看在眼里。他决定和好朋友法汉拉加完成最后的部分，给乔伊一个惊喜，但是结果却变成了惊吓，乔伊在寝室上吊自杀。这件事让兰彻下定决心，一定要改变这种死板的应试教育。他公开向病毒宣战，病毒恼羞成怒，给兰彻的2个朋友家里写信，通知他们的家长，如果你们的孩子继续和兰彻走在一起，他们将难以从皇家工程学院毕业。院长的信像一枚核弹，让2个家庭昏天黑地。家长逼迫自己的孩子远离兰彻，法汉顶住了压力，继续做兰彻的朋友，但是拉加却选择了远离兰彻，因为病毒给他算了一笔很清晰的账。兰彻之所以能够这么肆无忌惮，那是因为他的父亲1个月的收入有2500万卢比，而拉加的家庭收入只有2500法比。这让拉加一下子清楚，自己根本就和兰彻不是一个世界，巨大的贫富差距让他选择了退缩。兰彻不想去解释什么，他要证明给自己的朋友，如果按照病毒的方法去学习，会变成怎么样的人。他将学生代表查尔图的演讲稿做了几个字简单的修改，这个正常人一眼就能看出有问题的稿子，却被查尔图死记硬背下来，让病毒和教育部领导出尽洋相。查尔图可是病毒眼中最好的学生，服从师长，努力上进，一直都是天之骄子。经过这次被兰彻捉弄，恼羞成怒的查尔图非常不服气，找到兰彻和他约定，10年后我们再回到这里，看看到时候谁混得好。兰彻依旧我行我素，甚至将自己的思想灌输进了病毒的女儿皮亚脑海中，让皮亚认清父亲给他找的结婚对象是怎样一个虚伪的拜金主义者。皮亚最初是站在父亲这边，但是兰彻不拘一格的所作所为打动了皮亚，两人还一起用摩托车救治了拉加的父亲，这也重新赢得了拉加的信任。兰彻、法汉、拉加3人再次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期末考试对于皇家工程学院的学生来说是天大的事情，因为合格的可以顺利升级，而失败的意味着被淘汰。就在所有人等着看那个捣蛋鬼兰彻笑话的时候，却发现兰彻是年级第1。当年很多人看到兰彻学习成绩这么优秀时，一定会想他有一个优渥的家庭条件，但事实却恰好相反。兰彻只是一个园丁的孩子，出身比所有人都差，他只是热爱学习。他的热爱并不是为了学历文凭，而是非常享受知识带给他的愉悦。为此他才答应了主人的要求，用主人儿子的名字去学习，交换就是那张别人在乎而兰彻不屑一顾的文凭。这个真相直到10年后所有人才知道。整部电影最感人的地方在哪里呢？阿豆认为是兰彻对于朋友的影响让他们发生了改变。
法汉放弃了面试，决定从事摄影工作，回家说服父亲。父亲义正言辞地痛批兰彻的不是，而法汉却告诉父亲，他做出这个决定不是因为兰彻，而是从心里他就没有喜欢过工程，他想去学习摄影，并且已经收到知名摄影师的邀请去国外学习1年。父亲告诉法汉，现在的一时热情会让法汉5年后看到同学买车买房而后悔，但是法汉的回答却是，如果他成为工程师，那时他会恨父亲。作为一个儿子，恨自己好过恨自己的父亲。法汉告诉父亲，自己不喜欢做工程师，但是依旧选择了工程专业学习4年，那是因为你是我的父亲，我一直听你的话，但是现在即将毕业，人生的选择面前，他想听自己一次。你是我的父亲，我必须说服你，得到你的支持。父子俩从来没有这么开诚布公地谈过，儿子发自肺腑的言语打动了父亲。父亲退掉了昂贵的笔记本，打算用这笔钱给法汉买一架专业的照相机，作为父亲的支持。拉加也通过面试得到了一份非常不错的工作，之所以能够这么顺利，并不是因为他的专业技能，而是因为兰彻对于他的改变。在摔伤卧床那段时间，他终于想明白自己羡慕兰彻什么：优渥的家庭，优异的成绩？不，支持让他和兰彻做朋友的不是这些表面的东西，他欣赏兰彻从容自信的气质，他也要变成那样的人。因此在面试官面前，拉加没有像其他求职者一样唯唯诺诺小心翼翼，怕说错一句话而失去这千载难逢的机会。他从容而优雅，将自己如何从校长窗户跳下，怎么的蜕变告诉面试官。如果他们接受这样的自己，自己将努力的工作；如果不，那么他就去找欣赏自己的企业为之奋斗。拉加成功了，他的自信从容打动了面试官，他们非常惊讶。一个刚从学校毕业的学生能够有如此的气度，欢迎拉加加入。兰彻也改变了死板的院长病毒。就在他们被病毒强制退学的时候，兰彻用自己所学活学活用，自行发电制作接生工具，成功让病毒大女儿生出了小孩。他亲眼见证了一个自己一直看不上的坏学生是如何将知识变成实践。这一刻，他明白青出于蓝而胜于蓝。自己一直否定的兰彻是当之无愧皇家工程学院最好的学生，将一支太空笔作为奖励赠送给了兰彻。不知道还有人记得当年查尔图和兰彻的10年约定？10年后，查尔图成为了一家公司的副总，买了房子和车，还有漂亮的妻子。当他来找兰彻炫耀的时候，却发现兰彻已经成为这个国家最伟大的科学家，有400多项发明。而受到兰彻影响的法汉和拉加人生也非常成功，他们不仅摆脱了贫穷，还按照自己的心过着幸福的生活。回到开始的那个问题，为什么大多数大学生走向社会后就碌碌无为了呢？原来问题就在初心和目的之上。很多人会被这个社会磨平棱角，遗忘初心，不知不觉随了大流。而那些不忘初心方得始终的人，成为了最后的成功者。目的，如果以赚钱为目的，那么大部分人是赚不到钱的，或是赚点小钱。赚钱从来不应该是我们生活的目的，它只能是一种结果。坚持初心，达成自己的目的，赚到钱不就是情理之中的事情吗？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